朋友们，麻烦你们帮忙看看这肥肠到底是咋回事？它通体都是青色的，我在买的时候就发现了，但我以为是摊主没洗干净。当我拿回来洗了好多遍都还是洗不脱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肥肠不简单，但我又不想浪费，最后还是把它煮来吃了。话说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样子的肥肠？它是不是有啥子说法？换句话说，这种到底是好呢还是不好？不妨在评论区说说你的观点。我个人觉得这猪生前应该是吃了大量的猪草染上去的，当然这也是我往最好的方面想的，到底是因为啥，我是真的不晓得。我在洗的时候抠了下，发现抠得脱，就想到用这种粗点的面充当砂纸打磨一遍，应该能把它搓脱。最后搓了10几分钟，想法是对的，但就是无济于事。不过我又开始安慰自己了，说不定这玩意儿煮下它就褪色了，也就没管它了。最后又用白醋狠狠地搓了几分钟，又过了几遍清水，再翻过来就可以把里面的油撕干净，洗干净就可以煮了。不得不说，这笼肥肠摊主还是撕得很干净的，基本上没得啥子脚油。在洗肥肠整来吃的时候，一定记得把这小鸡粉肠给整来丢了，不然不管你咋个洗，在你整好的时候，那味道都能直冲天灵盖。油撕干净都又淘洗了几遍，这下给它翻过来就可以下锅炒水了。肥肠这东西于我而言是既爱又恨，爱吧是真的喜欢吃，恨吧是真的不想洗。至于饭店头的，我有点怕。炒水特别简单，就放点葱姜跟白酒，等它煮开，再煮个2、3分钟就差不多了。趁到这时候再来泡个米线，这米线是半干米线，一坨是1斤。在煮它之前，还得先用70、80度的温水泡个6、7分钟。米线泡上，肥肠炒水炒得差不多了。原本我以为炒水就能把它炒褪色，看来是炒不脱了。都到这一步了，管它的，哪怕它就是有点问题，也不至于马上就要了我狗命。你别说，这颜色看起来还蛮新颖的，我都开始好奇它的味道咋个样了。这笼肥肠焯完水切好就得这么点了。这时候米线泡了好会儿了，直接抓起来就可以起锅烧油了。以前红烧肥肠我都没兴编的，就在前2天我整了好些肥肠，在家打磨味道，发现煸过了之后口感跟味道都要好很多。如果你们喜欢吃肥肠，也可以加上这一步。肥肠煸到这种微微冒泡的时候，就可以起锅炒底料了。多余的油也可以舀起来炒菜。锅头弄点底油，先给豆瓣酱炒出红油了，再放其他东西。大概炒到这个样子了，就放姜蒜、小米了，再稍微炒下，炒出味道了，再放大料跟肥肠。大料也特别简单，就八角、香叶、桂皮。当然有条件也可以再来点山莱、小茴香跟陈皮。这些东西都下锅，稍微炒下就可以来点小梅饮料和到一起焖了。但那玩意儿我没得了，只好放点白的了。再稍微多加点清水，等它烧开，上下味道了再盖上盖子焖。另外我还放了点老抽来上色。烧开了都有好一会儿了，再盖上盖子焖个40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当然也可以倒在高压锅里面压个8分钟左右也行。这时候大概焖了40、50分钟了，再放点鸡精就可以起锅了。肥肠要得了，水也开了，再把米线煮起来就可以吃得了。煮米线如果你想吃脆一点的，就煮个10到20秒；想吃 Q 弹一点的，就稍微多煮一下。我就比较喜欢吃脆一点的，所以下锅随便晃了下我就把它捞起来了。米线点起来，直接给肥肠倒进来就要得了。这猪生前肯定有啥子意难平的事情，导致它肠子都悔青了，最后又被我一通黑暗炒作，它直接黑化，导致我一点食欲都没得了。不过好在我厨艺在线，虽然难看了点，不过味道还行。像这种黢黑的肥肠，你们敢吃不？如果不敢吃，在煮的时候就翻个面来煮，这样黑的在里面就看不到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我们明天见。